天猫精灵，我在，你说。猜人物。那我们开始了，你在心中想一个人物，然后回答我猜的是不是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回答问题要诚实哦，请听第一题，他是不是娱乐圈的艺人？不是。他是不是男的？是的。他是不是出生于中国内地？是的。他是不是已经去世了？没有。下面是第5个问题，他是不是结过婚？是的。他是不是从事工业或商业相关的工作？不是。他是不是认识你？不是。你的回答让本精灵好纠结啊，他是不是从事和政治相关的工作？不是。你这样回答和我原来想的不一样呢，他是不是从事体育相关的工作？不是。你这样回答和我原来想的不一样呢，他是不是作家？不是。你这样回答和我原来想的不一样呢，他是不是读过大学？是的。你这样回答和我原来想的不一样呢，他是不是在中国内地主持节目？不是。他是不是出生早于1960年？不知道。你的回答让本精灵好纠结啊，他是不是曾经出现在某部电影中？不是。看来你想的人不是很好猜呢，竟然要本精灵问第15个问题，他是不是教授？是的。他与农业有没有关？无关。我还不够聪明，告诉我是不是或者不知道就好了。那我再问你一遍，他与农业有没有关？不是。他是不是一名物理学家？不是。你是不是见过他？不是。他是不是出现过负面新闻？不是。你的回答让本精灵好纠结啊，他是不是医生？是的。我猜到了，你想的是不是钟南山呢？是的。怎么样，我很聪明吧？